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频道，我是 Rock。今天这一集主要是想给穿搭新手们一个简单好入门的一个方向。我相信应该不少男生平时就不打扮啊，表面上会说啊没差，反正舒服就好啊，又没有人在看，那种调调的人应该蛮多的。可是我觉得这种人多多少少还是会有一点想改变自己 style 的想法，只是不敢讲，或者是不知道要从何下手。那如果你就是这种人的话，希望这部影片你可以继续看下去，应该对你会有一点帮助。OK， 那今天要讨论的主题不是推荐哪样单品，而是推荐一个 style 一个风格给各位来参考，看你们会不会喜欢。好，那这所谓的大风 style 是什么概念？其实很简单，就是穿有 size 感的衣服。那有 size 感的定义是整体就是宽松，但是因为它的质料、它的剪裁，进而带出一个不会让人感到过长或者是过于臃肿的那种怪怪的感觉，反而会让别人觉得它的搭配很有个性感，所以很推荐给任何体型的穿搭人。OK， 那重点来了 ，How to choose， 要如何挑选出具有 size 感的衣服？那我这边简单的区分成上衣及裤子，分别来做讲解。那在上衣的部分，建议挑选你平常穿的 size 再大一号的衣服来做选择。你平常都拿 M， 那你这一次就挑 L， 甚至是 XL 来试试看，看哪个比较能穿出那个 size 感。刚刚好的话，你袖长基本上都是快到手肘偏上一点点，那就是刚好。如果你是新手的话，建议一律都到现场试穿，你比较能抓出真正适合的 size， 比较不会累到。那这边要注意一点，就是宽版 T 关键就是摆长，你摆长既不能太长，又不能太短。那这个黄金比例，我个人觉得日系品牌他们抓得很刚好，很符合亚洲人的身形。所以第二点就是建议你要买就买日牌的衣服 ，size 比较会贴近我们想要追求的那种感觉。除了 Uniqlo 之外，我个人建议你可以买看 Global Walk 或者是 Nikon， 同样都是属于 Dastia 集团的日系品牌，他们的版型变化性跟用料比 Uniqlo 来的更多变。那你想穿的跟别人不太一样，你可以从那边来下手看看，因为毕竟穿搭就是多少想跟别人不同嘛。价格算蛮亲民的，1000上下左右，款式也很多变，而且他们的 APP .st 可以直接买，很方便。上图这几款都还是有在卖的，折扣也有，而且也蛮接近我们想要的调调，所以个人蛮推荐的。再来第三点就是去店面试穿的时候，建议各个 size 你都可以试穿看看，你都拿进去试看看 ，ML、XL 都试看看，因为毕竟每个版型都不太一样，每个人的体型又不同。我的话，我都会抓好几个 size 进去看，看哪个最贴近你想要追求的 size 感。那假如说你觉得那个画面版不对的话，那建议你可以直接问店员，因为他们都很会穿这种宽松松的调调。那你可以试着问他们说，你想要找具有 size 感的衣服，看他们有什么推荐，他们一定都懂。那至于裤子的话，肯定就是宽裤了。那我上一集有介绍很多款式，可以参考看看。反正就是锥形宽裤、直筒宽裤、balloon 宽裤这几款类型来做选择嘛。那至于宽裤的话，关键点就会变成是裤长，你裤长过长也不行，过短也不行，最好就是抓到脚踝的部分，或者是你折个1-2折到脚踝都还算是可以接受的范围。假如要折很多折，代表很长。那可能就不适合你，可能要拿去改一改，不然就会让别人觉得那个画面很臃肿的那种感觉。那我们追求大风，那个比例就要抓好，刚刚好到脚踝是最好。OK， 夏季要穿出 size 感就是这么单纯简单。那至于颜色方面的话，无论你是上衣还是裤子，你颜色就挑选黑、白、灰、米色这4种颜色，你怎么乱排，怎么乱搭，随便排列组合，画面一定都合理，不会怪。所以对于穿搭新手来说，你如果依照以上概念来挑选上衣或者是裤子的话，而且你又真的找到属于你自己的 size 感的衣服，基本上你一定会有一种走捷径的 feel 啊。别人看你的画面，你的形象一定会转变很大。那如果有女生对你说，我觉得你穿搭变得很日系耶，很会搭衣服，就 OK 了嘛。最后要来开箱一下前天在三井 Outlet 入手的战利品。首先就是
Global Walk 的凉鞋，这一双是刚好在架上看到最后一双，赶快把它买下来。那你可以看到它后面的厚底，超过5公分，这个搭起来真的比穿 Air Force 还高，根本就是短腿神器，很推啊！最后一双刚好就被我拿到，而且是半价入手，它原价是1690，size 的话这一双是 L 号，它的内里是滑滑的，有点像有那种材质，所以很舒服，完全不会磨脚。下一个就是这个是拖鞋造型的一个托盘，你可以放你的项链啊、手表啊，就是很有 feel 啊。那它材质是铝的，原价是1320，那一样好像几乎是半价还拿到的。那两样都是在2楼的 .st。男装的话，集中 Global Walk 跟 Nico N， 东西没有很多，可是蛮值得去挖宝的。东西会很便宜，几乎都半价这样子。OK， 那接下来就是穿搭示范 time，Let's go。